一躺在滚烫的岩石的顶部，全身立刻瘫软无力了，急切而杂乱地喘着。一良坐起来，用双手捂着眼睛遮挡着太阳的光线。石头下面那只跑得最快的强壮的大鳄已经冲过了溪水，随后是激烈的溪水的撞击声，几百只鳄鱼相继赶到了。幸好它们不会跳跃和攀爬，只能团团地围住巨石，张着丑陋凶恶的嘴巴向我俩示威。这块巨石就像上帝救助我们两条生命的大手。巨石依靠着蜿蜒山谷，又加上上帝从空中伸下来的手臂，我和一良可以蹬着粗糙凹凸的石壁爬上去，从另一端离开这凶险的泥沼。在巨石上足足躺了一个小时，才慢慢地缓过了气力。颜面把我裸着的脊背烫得难受，一良没有说话，急切地照顾着我，为我擦拭着汗水。我慢慢地坐起了身，摸了摸他的肩膀、脸颊，直到一切都好，长长地舒了口气。一良见我缓过了神，再忍不住一下子扑进我的怀里哭了起来。他被刚才的情景吓坏了，我抱住他，拍拍他柔弱的肩膀，安抚他的情绪。这个时候我才看清，在巨石的下面，数百只鳄鱼交错着叠在一起，青褐色的脊背上鳞片闪闪发亮。它们的体型不同，小的不到一米，大的有两三米，愤怒地向我们张开了嘴巴，锋利的牙齿叫人不寒而栗，有的被我身上的血腥的味道勾引得团团乱钻，翻着贼眼焦躁不安。我右手按住了一良的后脑，让他不要向下观望，这恐怖的情景会吓坏他的。然后我俩起身沿着山谷的斜坡爬上去，我在一良的后面，遇到陡峭的地方就急忙用手托住他的屁股，防止他突然滚落。山下那群鳄鱼还迟迟不肯散去，顺着山坡往下走比较顺利，但需要放慢速度。坡度很陡的地段，我得先爬下去，再回身接过一良。今天放弃了寻找香料和海盐的任务，因为有了鳄鱼肉，大家可以凑合几天了。按照原路回到山洞的时候已经傍晚了，我从远处看见洞门口的木门依然是遮挡完好，心里很高兴。进入洞中，赤春和卢雅见我们平安回来，极为高兴。卢雅跑过来扑进我的怀里，万分惊喜。他说，一良，你好好休息，趁天黑之前我去捡些树枝用来烧烤食物。说完用匕首割下一大块鳄鱼肉，在火堆上烤了一会儿，带着走出了洞门。我爬上附近的一棵大树，把那块烤得半熟的鳄鱼肉挂在合适的高度，又迅速地弄了些干柴赶回了洞中。迟春见我回来得很快，温柔的眼眸中含着一丝好奇，知道他们都饿了一天了，就告诉他们晚上可以烧烤鳄鱼肉，吃饱后睡个安稳觉。如果那只巨熊晚上还来附近觅食的话，挂在树上的鳄鱼肉会混淆他们的嗅觉，拖住他们的胃口，让他们既吃不到又不愿意离开，纠缠在树下流一晚上的口水吧。大家听完了我的话都开始笑了起来。其实我并不确定那么做会有效果，等一会儿自己赌博，也为了安慰一下女人们，让他们放松一些。
鳄鱼的皮虽然粗糙丑陋，但里面的肉却是营养丰富的。我把肉切成了薄片，贴在烧红的石块上，会熟得很快。他们用树枝夹起来吃，开心了许多。晚上，罗亚还是我抱着他睡。伊良在我的身边躺下之后，主动抱住了我的后背，把细软的胳膊轻轻地搭在我的肋上。吃春看粥，两个女孩对我的依恋开始明显地表现出来，便沿着俊俏的小嘴偷笑着。夜里，吃春两次起来小姐，从她的动作和呼吸声，我推断她的伤口已经痊愈了一半，再过十天左右就会像个健康的女人了。虽然我疲惫不堪，但却无法入睡。我在想，能否成功地骗住巨熊呢？还想着以后如何把泥沼里成群的鳄鱼化作食物呢？鳄鱼的肉是很鲜美的，体内含有大量的盐分，这样我们就不用担心海盐的问题了。而且那片开阔的泥沼里竟然有着如此数量惊人的鳄鱼，无疑将提供给我们无限的食物，前提是你得有虎口拔牙的胆量和力量。可是一想到白天逃命的情景，我依然直冒冷汗。我是没法和这些鳄鱼用身体对抗的，子弹十分珍贵，射杀鳄鱼不是长久之计。再像今天那样走进危险的泥沼，用粗制的长矛去捕杀它们，恐怕没有那么幸运再次逃脱了。万一我有了闪失，他们和孩子怎么办？这等于我把他们推向了绝境了。女人们都睡得很踏实，善意的敷衍有时候也是需要的。露亚已经习惯了在我的怀里睡觉，柔嫩细长的腿缠在我的腰上。她才13岁，如果我们能在岛上长远地活下去，终有一日她会出落成一个美丽的大姑娘的。到时候如果还像现在这样搂在我的怀里睡觉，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了。伊良白天很苦，出了一身的汗。我去捡柴的时候，她已经在洞前的溪水里沐浴过了。虽然我叮嘱过他们，我不在的时候绝不许走出洞门半步，可是伊良想把身体洗干净，他要紧紧地贴着我睡，可我又如何忍心去责难他呢？也许我对他关爱，却不许他对我关爱，也是一种傲慢的约束吧。我是这个洞里的强者，可以取得食物和保护这些女子，可是没有了她们，没有了她们身体爱，我的灵魂也会遭受寂寞。想到这里，陈露雅已经睡熟，我轻轻地抽着胳膊翻过身，把伊良抱在了怀里。伊良在我的背上哭过，我当时没有在乎他的眼泪，只想集中所有的精力去保护好他们。此刻我可以不去想巨熊、鳄鱼，全身心地搂抱着伊良，我的小小的未婚妻。他的额头白嫩，唇齿秀美，我不知道如何对一个熟睡中的美丽的女孩子表达我的爱，我只好用双唇亲吻着她的额头，希望她不要做噩梦，不要想念家人，也不要一个人偷偷的哭泣。洞外的月色很柔和，岛上这几天没有下雨，我想
现在，巨熊也许正围着那棵树转圈圈呢，垂涎着那块高高吊着的肉呢。再过一会儿天就该亮了，看来危险不会出现了。一凉的夜里醒过了一次，发现我正抱着他，嘴角露出了甜蜜的笑。我用力地吻了一下他的额头，是一凉感受到了我的疼爱。他用力地箍着我的双臂，我更用力地抱住了他。一凉的额头很柔软，我的下巴靠在他柔滑的鼻梁上，他温暖湿润的呼吸轻轻地抚在我的脖子上，又反弹起为我吸入，一种香甜的女孩子的气息溢进我的大脑和心脏。意识搅动着，我的思绪开始天旋地转。一凉柔软的躯体在我的怀中蠕动，他亢奋地用小腹和胸脯挤压我，磨砂着我健硕的体魄，仿佛要融入进来。罗雅睡得很香甜，均匀的呼吸声在我的脑后细微地响着，他的一条小腿勾在我的腰上，像一辆前几夜那样抱着我的背。我的腰部能够充分地感受到卢雅半熟的潮湿的热量。我不敢动，我生怕弄醒这个天真可爱的小家伙。一凉在我的怀中渐渐地激烈起来，犹如贪婪抓痒的快感，呼吸声稍稍变得急促了。一凉的头发很柔软，摩擦着我的鼻尖，阵阵少女散发的清香从她的头顶发出，冲进我的鼻腔。我的肺活量很大，健硕而富有弹性的胸肌随着呼吸的起伏不断地冲撞着她骄傲而挺拔的乳房。一凉，这个16岁的少女，我的小未婚妻，第一次对我这么亲密，并渴望着给予，而我只能一动不动，吝啬地接受着她暖流般的潮涌。一雅细长的腿还牢牢地勾着我的腰肋，我不敢动弹，只能静静地等待着一凉把香唇送上来。吃春的孩子突然哼哼了两声，哭闹起来。我立刻停止了亲吻的动作。一凉在我宽大肩膀的遮挡下抽出被吸卷的舌头，慢慢地蜷缩着身体，把头埋进了我的怀里。我听到迟春起身的声音，他搂着孩子在怀中摇晃着哄他，一阵衣物磨砂的声音，孩子呜咽的嘴巴咂摸了两下，停止了哭声。一定是迟春掏出丰满充盈的乳房，把汁水饱满的褐色的乳头塞进了孩子的嘴里，让周围安静下来。这让我想起了海上逃亡的日子，那个极度干渴的时刻，迟春用他那弥漫着哺乳味道的乳头挤进我干涸的嘴巴，细嫩柔软的乳房摩擦着我的脸颊。回忆起这些，我口中的味蕾又泛起了多种味道。一凉温润的呼吸又轻轻地打在我的胸膛上。天快亮了，迟春应该不会再睡了。我装作被婴儿的哭声唤醒，我轻轻地坐起来，观察了一下洞外，没有发现异常。迟春见我醒了，又把双眸里的温柔投送了过来，落在我赤裸
健壮的背上。我回过头望着赤唇，她娇美的卷容上露出一个憨甜的微笑，轻轻地拿开卢雅勾在我腰上的那条细软的腿。我蹲到了赤唇的跟前，看了看吮奶的婴儿，小家伙估计是饿醒的，正眯着小眼睛贪婪地吮吸着给予他的乳头。洞内的光线渐渐地压过了柴草的火光，有了晨曦的视线，赤唇白皙的肌肤顺着丰腴的胸脯流畅到乳沟，散发出的味道使我的脑海中记忆的味蕾更加清晰，口中滋出记忆里乳汁的香甜。我摸了摸婴儿的小脑袋，小家伙初长的头发还有些胎毛的柔软。赤春不知道为什么伸出了一只手抚摸的脸颊，眼神迷离的凝望着我，那细软的玉指触碰到我腮边的时候，我感到丝丝的疼痛，那是白天奔跑的时候被树枝的尖刺划伤的一道长长的血条，此刻正接受着赤春无限温存的爱抚。岛上的海鸟又发出了清脆的鸣叫，天亮了，巨熊没有来骚扰我们，这给了我很多准备的时间。拥抱一良之前，我已经想好了今天的计划。洞里的火堆还在低迷地燃烧着，我添了些干柴使它旺盛起来，抽出匕首削出四块鳄鱼肉作为早餐烘烤。为了生存下去，我必须让身体获得足够的能量。肉香渐渐地弥散在洞内，卢雅翻了个身，揉着惺忪的睡眼坐了起来。他见我正在烘烤食物，立刻开心地炖了过来。哦，好香啊，我能吃这块吗？我笑着问他说。为什么？这里每块都是一样的。他拿起了一截小树枝，调皮地捅了捅中意的那块说，这块颜色好，吃着香。赤唇被卢雅的天真逗笑了，我也笑了。你就喜欢吃吧，但是每人只有一块儿。卢雅听了我的话很高兴，回头对着笑出声的赤春做了个俏皮的笑脸。卢雅不知道，就在刚才，他一条腿勾在我腰上睡觉的时候，我和一良偷偷地发生的亲密。要不是卢雅，我真不知道自己会如何情不自禁地探索一良的身体呢。早餐吃饱了，我带着密林枪走出了洞口，又拉下了木棍门，把它们牢牢地挡在山洞里，防止野兽进入。昨晚掉在树上的那块鳄鱼肉不知道现在怎么样了，必须去看个究竟。如果肉还在，没被巨熊或者是其他野兽吃掉，我会取回自己的食物的。走到离那棵大树不远的地方，就看到掉在枝干上的肉没有了，我无法确定是什么东西吃掉了它，只有走上前去仔细的观察。这是一棵粗大的棕树，黑黄的树皮带着绒毛向上卷起，靠近树底的地方掉落了几块树皮，露出了里面苍白的木质，周围布满了划痕。棕树后面的泥土有些潮湿，泛起的泥显示被滚过的痕迹，隐约露出大型动物的脚印。昨晚在这里一定发生了搏斗，
从泥土上的掌印可以判断，其中一只正是巨熊，而打斗的另一方很像是一头野山猪。从猪蹄印儿可以想象得出来，野山猪的个头也不小，可能是其中的一只被半熟的烤肉吸引过来，因为不会爬树，无法吃到食物，就在树底下徘徊，抓挠啃咬树皮，愚蠢地以为自己庞大的身躯可以推倒这棵棕树，获得树上的食物。然而嗅觉灵敏不只是一种动物的天赋，另一只同样也被肉香吸引了过来，双方都以为自己是这个领地的霸主，高居于食物链顶端的王者，结果双方撕咬起来。从地上遗落的鬃毛和皮肉可以看出，野山猪最后被咬死了，尸体也变成了食物，被巨熊叼走，早不知去向了。悬在树上的鳄鱼肉估计是因为巨兽打斗时撞击而掉落到了地上，被吃掉了，又或者是被豹猫、海鸟之类的叼走了。看到这种局面，不由令我万分欣喜，我脑海中浮现了一个对付巨熊的好办法。既然野山猪能被巨熊吃掉或当作战利品拖走，那么我也要这个威胁到我们生存的大家伙付出同样的代价。